Hello， 大家好，我是欧成。你会落枕吗？落枕不外乎以下2种原因。第一个，睡觉的时候姿势不良让我们颈部的肌肉长时间处于一个紧绷的状态。那第二个就是这个枕头太高或者是太低，也没有办法让我们的这个紧绷的肩颈在睡觉的时候得到一个放松。上班族长时间久坐，一整天这样下来盯着电脑，其实这个肩颈真的非常的紧绷，所以一定要选择一颗支撑力好的枕头，可以在睡觉的时候 hold 住我们的肩颈，放松我们的脖子，才不会让我们一整天的疲劳又延到了隔天。那这样子长时间下来，严重的话就会变成落枕。所以今天欧厂就要来推荐一颗落枕肩颈酸痛跟我们这个轻微打呼者的福音，就是由我们这个日本Makura Kabushi 开想所推出的护颈止鼾枕。护颈止鼾枕的造型有别于其他的枕头，那在颈部这个地方做了一个专区来做加强，那可以100%符合我们的颈部，像是一只温柔的手在托住我们的脖子。躺下的时候，头部微微的上扬，可以让我们的呼吸道畅通，特别适合有打呼困扰或者是睡眠中止症的人。那也因为我们护颈止鼾枕的两侧较高所以即使侧睡的时候，也可以提供很好的支撑力，跟一般的枕头相比，可以看得出来这个下陷的程度差很多。使用这种高密度低反发的枕芯素材睡起来软硬适中。头部下方的枕芯处也都有做这种透气孔。这个久躺我们的头皮不闷热。那每一颗护颈止鼾枕都会附上一个1公分的调节垫，那直接放在我们枕芯的下方就可以了。想要高一点或者低一点，自己决定。那今天的介绍就到这边，喜欢我们的影片的话不要忘记按赞、订阅跟分享那谢谢大家收看，拜拜。